马上的呀，马上干完活了，你别等了。哎呀，要不点好吃的呗，你是不是？你要好吃的，你这功夫可温柔了，我告诉你，哼，这些老粉丝啊都知道。啊，你是不是哎呀，咋的？还撂倒了？跟我大点学呢？走啊，走，吃毛条去，走啊！你咋的？走，吃毛条去吧。你不饿了吗？走，哎，走。哎呀，别咬我，别咬！来吧，来，你溜须成功了。哎呀，我二驴呀，挤这里给他吃，挺温柔，是不是？嗯，给你挤这里吃吧，行不行？嗯，哎，想吃点啥好吃的，那就像有预兆似的。你说这小子，嗯，来吧。这个我给二卷吃的这个是排毛这个果冻啊，就是这个猫鸡宠的排毛果冻。小猫每天都舔毛，舔到肚子里，它影响食欲。好好吃着，吃拉了哪都是。这小子，肚里没毛，小猫就爱吃粮，它也健康。家里养猫的，小猫不爱吃猫草的，你就去给它拍这个排毛果冻就行。我二卷一天得来2根，少一道程序都不行，马叫唤呢。要挺可爱的，你别说。驴是驴点儿，但是挺招人稀罕。嗯，越来越喜欢你了啊！这个挂小黄车了啊！养猫的宝贝儿放心去拍就行。家里毛孩子不吃这个是可以退的，有运费险，放心给毛孩子拍就行。嗯。